这个月薪5000的维修工摊牌自己身价12亿后，台上那群拜金女的脸都绿了。故事开场，这位粉裙姐姐就火力全开，上来就给男嘉宾扣个不负责任的大帽子，说他天天喝酒，万一出事了怎么办？瞧这一份甜英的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男嘉宾喝的是他家自来水呢。而男嘉宾这边呢，主打一个云淡风轻，我的酒量我心里有数。看看这自信的表情，就差把你少管写脸上了。他解释说喝酒只是为了缓解工作压力，结果粉裙姐根本不听，直接开启嘲讽模式。那你还找什么对象？跟酒过得了？说完啪一下就把灯给灭了。这操作主打一个情绪价值为负，男嘉宾也是被气笑了。反问一句，你们女人逛街购物，我喝点酒怎么了？好家伙，这下捅了马蜂窝，台上的灯刷刷又灭了好几盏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另一位女嘉宾又开始审判她的工资，家电维修1个月5000太低了。男嘉宾心态是真好，表示自己很满足，自由最重要。这话在相亲市场简直是金句。果不其然，又有人看不下去了，嫌他没出息，灯又灭了一盏。就在全场气氛降至冰点时，转机来了。最后这位黑裙小姐姐堪称人间清醒，她看中的不是钱包，而是男嘉宾的稳重踏实。主持人赶紧助攻，问她愿不愿意牵手。小姐姐害羞的点了点头。男嘉宾激动的走上前，牵起她的手，深情告白。但你以为这就结束了？高能反转来了。男嘉宾话锋一转，对不起，我摊牌了，不装了。其实我不是维修工，是一家电器公司的老板，身价也就区12亿。这话一出，全场炸锅。镜头给到刚才灭灯那几位，肠子都悔青了，那表情比刚买的股票跌停了还难看。最终男嘉宾牵着唯一懂他的女孩，头也不回地走下舞台，真是上演了一出现实版的今天你对我爱答不理，明天我让你高攀不起。